大家好，我是麦子学院的高级讲师 Tiger。今天这一讲呢，我们将继续给大家讲解关于麦子商城的这个购物车的一个统计功能的实现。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课件。那么，我们的购物车的统计功能呢，这里呢有一个效果图。这里面要实现哪些方面的功能，我们先来给大家简单的描述一下。这里。首先，我们一个商品它有个单价，还有呢我们购买的数量，然后它有个合计。那这里呢，单价乘以数量，这里呢乘以合计，就是它的一个合计数量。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下边比如它数量改成二以后，那么这里的这个合计呢，很显然这个就是错误的，是不是就没有改正？那么这个我们要实现一个计算功能。然后它乘以它等于这个合计，最后呢这些合计全部加起来等于这个价格的总计，还有就是我们要统计这里有多少条商品信息。OK，那么这是我们的一个需求需求。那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那么核心功能首先是要实现它的，比如说这里呢，这里面有几个地方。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这里要更改，点击这里更改数据的时候，它同样的要实现一个计算的功能，点击更改数据要重新实现一个计算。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在可以使用 JavaScript 来进行实现。如果单纯的使用 JavaScript 来计算单价乘以数量，那就是一个简单的四则混合运算。这个是很好计算的，但是呢，对于这个购物车的这个列表而言，这里大家需要注意的是，它这里并不是说只有这两条数据，它有可能是三条数据，有可能是 N 条数据。那么我们就要学会使用一个循环，能够把这个数据呢依次的自动的通过循环呢来进行一个累加，然后最后呢。实现一个价格的总计的功能。好了，那么我们接下来呢，通过实际的代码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在这里呢，我们之前呢已经呢实现了一个这样的例子，大家可以呢来实际观察一下，这个是它的一个基本的效果。那么像这种功能，比如说我这里呢，它已经计算出来了，乘以一等于528。328乘以2等于656，688乘以1等于688。那我这里呢，比如说我扩大10倍数量变成10，然后呢，这里点击更改，那么它这里呢，马上也进行了重新的计算，看到没有？这个528乘以10等于5280，然后再加上下边的数等于6624，然后这里呢再扩大10倍，看到没有？它这里呢就实现了一个计算的功能。那么这个功能呢，我只想给大家讲，就是这是一个以点带面的一个功能，就是说我们在这一节学到的这个知识，大家以后还可以用在其他的一些商业开发当中，比如说我们的 Java、Webo、PHP 或者说这个 ASP.NET 等相关的一些 Web 开发当中都可以用到。那么这个怎么去实现呢？我们一起呢。来给大家简单讲一讲首先呢，这是我们的购物车的页面，这是我们之前写的。那这里面的这些功能呢，都还没有实现，我们先呢预览一次。这个是里面的源代码，这个是之前的大家看一下，点击没有任何反应那现在我们看一下如何去实现这个加上它乘以它等于它。如果单纯的我们只是一行的计算，这个是很简单的。但是呢，现在我们它是放在一个表格当中，我们要进行这一行计算，这一行也要计算，这一行也要计算。如果我这里有十行，那么十行都要实现计算，那这个如何去处理？那这里呢，我们可以这样首先。我们可以呢把这个做一个简单的修改，这个是单价，这个是单价，我们把它放在了 span 标签当中，
spam 标签当中。OK， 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我们这里这个 spam 标签呢，这个单价我们给它加了一个 class price。我们这里呢也给它加一个 class price， 就是给它定一个样式，哦。然后这个是 input 就是数量呢，我们这里呢给它加上一个 name， 就它的名称。我这里呢不会给它加 ID 哈，加上一个 name，number。然后这个同样的，这是数量乘以单价是总价，那我们把这个给它加起啊。这里呢，就这样。哦，这是 small total， 就是小计小小的总结，数单价乘以数量等于它。所以这个呢，我们要在计算的时候给它赋值，然后其他的也是如此。OK， 那么上面呢，这里我们一样的，把这个复制过来。这个是我们前期的一个准备。这个是数量，数量，把这个呢，先给它复制一下。待会儿呢，我会给大家讲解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复制。这个标签哈。大家注意了，我们这里定了一个类，这个呢是定的 name，name 同一个文档当中可以有相同的 name 的标签，但是呢不允许有相同 ID 的标签，哦，好了，那么我们现在呢要利用 jQuery 来实现。那么 jQuery 如何来实现它的这个基本的一个统计计算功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呢，我们可以呢在这里，就是我们之前写了个预处理函数，预处理函数。还有呢，就是我们这个表格，我们要给它定一个 ID。对。购物 list。首先呢，我们要去找到这个表格，我们可以通过 ID 来进行找到这个表格。通过 ID 来进行找到表格。注意啊，这里呢用井号。然后这个表格呢，我们要找到它里面的这个 price。的这个单元格，就是我们的这个单价的这个格。那么大家注意了，单价的这个，也就是我们这个表格当中使用了这个 price 这个样式这个类型的这个表格，把它找到，这个单元格找到。那么在这里面呢，有三行都使用了这个 price，大家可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都用了，还有这个，找到以后。我们要呢，对它进行一个便利，就是循环。我们利用 jQuery 函数里面有一个 each，所以这个里面我们不需要给它加参数，就把这个去掉就可以了。然后这里呢，我们可以首先定一个，把它的单价呢取出来，price，那么等于 this，就是。当前的这个单元格里面的 text，那大家可以呢通过 ornate 函数呢，把这里面的值取出来看一下，看一下，OK，第一个值取出来了528、389、688，那也就是说我们通过这个函数就实现了便利，把这里面的这几个数字呢全部都取出来了。取出来以后，那么我们还需要去取出它里面的
这个input 里面的这个数据内容，那这个怎么取啊？然后同样的，我们这里呢可以定一个这个变量，然后呢还是通过这个 this 就是当前的这个单元格，当前这个单元格，然后它的 parent 它的上级节点就是 td 标签，然后它的上级节点就是 tr 标签，然后再通过 tr 标签呢，我们再来找到它的子标签 char 里面的 td。OK，然后呢，这个 tr 标签里面有很多的这个 td 标签，然后我们在这个 td 标签当中呢，再去找什么呢？通过 find 函数来找什么呢？找这个 input 标签。哦，找到以后取出它的 value，取出它 value，那么我们可以呢把这个再拿过来测试。这里呢相当于也教了大家一种新的测试方法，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这是第二一个，这第三一个，它对应的这个单元这个输入文本框里面的数据，然后呢？把这两个值取出来以后，我们呢就可以给它赋值，给谁赋值？当然呢是给这个合计这个单元格里面的 SPAN 标签，也就是说这个使用了这个类型的标签赋值。那怎么赋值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可以同样的使用这个 dollar 函数，库函数，找到它的上级节点。然后再找到它的上级节点，就是 tr 标签，然后再找到它的 char 里面呢，我们给它找它这个 char 里面的 td 标签，然后在 td 标签当中呢，我们通过 find 去找哪个标签，去找哪个呢？去找这个使用了这个 small total 这个类型的标签。点儿，small total，找到以后，我们呢要把这个值赋值给它。怎么赋值？就把这个 price 和这个 number 这个数量进行相乘，赋值给这个使用了 small total 的这个标签。好了，那么这个功能呢，我们就看一下实现了，对不对？非常的简单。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把这几个数据要取出来，然后又在这里来进行计算。那么这个又是如何实现的？同样的，我们需要首先呢，第一个变量，总计的一个变量。好，然后呢，再定一个，这里呢有多少条数据？同样的，我们这里呢，定一个 rows 函数，然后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标签这个表格里面去找到这个 small total 这一行这个单元格，找到这个单元格呢，我们进行一个便利，就是循环什么呢？我们可以呢。进行一个计算，total 等于 total 相加什么呢？price，因为我们这里哈，大家注意了，我们这里呢使用的是这个累加取出当前这个单元格里面的 text 文本，然后通过 price float。这个数据类型转换，把它转换成 float 的数据类型，然后呢，再和它进行累加，加的数据呢，然后重新复制给 total。另外，我们每循环一次这个 rows 这里呢，我们可以让它累加一次。最后，我们可以呢，这个 total，大家注意了，这里一个标签，
total， 我们可以给它定义一个 id， id 等于 total total， 还有这个数量我们也给它定一个 id， id 等于 rows 啊，或者说 count。好，那么我们现在呢找到，把它复制一下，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多少函数啊拿过来，然后通过 ID 呢找到它点儿 text 复制，也就是说把这个 rows 的结果复制给它。同样的我们可以呢这个 total取出来，把这个结果呢复制给他。OK， 刷新一次，看见没有？那这里这个相加以后呢，就等于这个数据，总共呢是一二三三个数据，三件商品，那这里就实现了一个计算的一个功能。那么我们如果要把里面的某一个啊价格或者数量进行一个简单的更改，那比如说我把这个压力锅改成400，好，那么现在呢大家看一下数据的变化，是不是都发生了变化，对不对？都发生了变化。然后这里呢计算的当下也可以自己去计算。那么接下来要解决的问题呢，就是我们这里比如说啊，这里实现了更改，然后点击数量，然后这里呢要重新实现计算。那么这个怎么去实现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呢可以把这刚才写的这几段代码呢封装成两个函数，啊，或者封装成一个函数也是可以的。好，那么我们可以呢把这里的代码，把它剪切下来，然后呢在这里方形，哦，这个是计算啊，就是方形 total price， 然后我们把这几行代码呢放到我们的这个里面，然后呢这个函数呢在页面加载的时候呢进行初始化调用一次，哦，这个是页面加载的时候。页面加载调用，然后接下来呢我们也可以在这里呢给它注册一个点击事件，然后在点击事件当中呢进行调用，在这里进行调用，这里 Anchor Nick，Anchor Nick， 然后把这个呢复制一下，这几个按钮呢都给它啊，要注册这个事件。OK， 再刷新一次，然后把它改成十二，点击是不是改变了？把它改成十，是不是又更改了 ？OK。那么这个功能呢我们就实现了。那么接下来呢还有一个功能，就是点击取消订购，点击取消，那么这里面就会没有了这条数据。那么这个该如何实现？其实呢比较简单，大家可以呢去参考一下我们的这个 jQuery 的这个 API 函数里面呢有一个这个专门呢就是删除一行数据，或者删除某个这个单元格这个功能，大家下来可以呢去查一下这方面的资料。那么我们这一讲呢就主要给大家讲解了关于这个利用 jQuery 来实现这个表格的这个数据统计功能。那么这个不论是商业网站，还是以后大家有兴趣从事这个关于 web 的一些财务系统，那么可能都会使用的哦。那么今天这一讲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下一讲再见。